喂，你给我听着，你给我听好，想和你陪着我谈恋爱，原来的女孩想着都有些帅，挑着扁担去干盖的。你的火车没有汽车跑得快，因为火车不通国内，只能通得到国外。叔叔阿姨，你们不要生气，因为你家的美女实在太美丽。是洞里的山寨，882块，姑奶奶挑着烟袋和我曾经18块。云南有很多的就是民族，云南有很多的就是习俗。云南的我是个会做却不敢弄活，爸爸妈妈吵着说是不管我。云南有美牛，不是因为叔叔喜欢的就是美酒。你不会喝酒，别像我的老爸爸一样乱喝酒。我是个酒鬼啊，妹妹你会不会跟我约会？如果可以的话，我想和你结结婚。想和你陪着我谈恋爱，云南的女孩想着都有些帅，挑着扁担去干盖。这里的火车没有汽车跑得快，因为火车不通国内，只能通得到国外。叔叔阿姨，你们不要生气。